清世宗爱新觉罗胤禛在做皇子侍卫征楚之战，创立特务机关上虞备用粘杆处，刺探情报，铲除异己。延至清末，粘杆处表面被废，实则在远离京城的秦岭地带暗修堡垒，收集孤儿，残酷训练，培养一代又一代间谍杀手，秘密效力于摇摇欲坠的清廷皇室。哪来的小孩？进去，里边儿，里边儿要去。过来！放开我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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放开！我要了。老大，想活命下去就得够硬。
你是谁？你的父母是何人？死了。忘掉自己之前的名字，你不再是孤儿，你是大清商预备武装干出的学徒。我叫尚峰，从今日起是你的师父，也是你的父亲，你的名字就叫格离。 耶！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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
宣统皇帝溥仪退位，并授权袁世凯组织临时共和政府。去年辛亥，逆贼频繁，我朝江山岌岌可危。北洋袁世凯威吓太后，逼我亲弟退位，自居东统，与孙文逆贼分坐南北，尔等练兵千日，只为如今保皇护祖之使命。拔得黄金旗者，为次元之任，成事后封魏前总，从六品。记住，你们口中的鹌鹑蛋不可破碎。是。你要不落，自己说不了，他们会吃人，我们先灭火。退军！死！父亲。
游船部尚书唐绍仪这个逆贼呀，自从武昌一打起来，他就投靠了袁世凯。他已经查出我们次元的目的，计划已经暴露。袁世凯密令北洋五镇的嫡系部队严查沾干处并处置，就怕他顺藤摸瓜连累的庆亲王，那我们的罪过可就大了。上峰一定自毁沾干处训练基地，不留活口，上峰自己也会复读一泻皇恩。别介，你死了赶明谁替我们办事儿啊？把孩子们灭了就行了。好，你快走，快走，走，快走！啊，我们现在怎么办？咱们沿着河往关外走，前面是沙漠，走吧，走。你过来，过去，把帽子摘了，把帽子摘了，快点。走，哎，走走走。那个马厩一定有水，至少那个马有血。肚子，那就看着肚子了。肚子现在晕晕乎乎的。不行吧？没有问题。等等。
哎，你们俩把帽子摘了，干什么呢？啊，咱们兄弟几个是替政府办事的。赏金猎人，袁大总统在几省都设了警察署，可是关西一带盗匪猖獗，这个各地警察署力不从心，我们才有口饭吃。啥赏金猎人？前清的时候就不是什么好东西，如今摇身一变，四蹄两行油头粉面的，就敢自称替政府办事。哎哎，长官，我们就是追查前清张干处的余孽，为袁大总统效力。牛皮吹得大。没有没有，滚滚滚滚。好嘞好嘞。金蝎子，八次里，铁拳，你们三个就是关西最好的赏金猎人，最贵的赏金猎人。钱不是问题，但是我猜你们脑子里想的是杀掉三个孩子后去领朝廷的赏金，然后把我干掉，再去领北洋军阀的赏金，对吗？朝廷是不会亏待你们的，保你们下半辈的荣华富贵。不过你们最好以后不要跟我玩这种小花样。听清楚了，袁世凯不过是兴风作浪的小鬼，而朝廷永远是朝廷。嘿嘿哎哎喂，你俩终于醒了。杜三啊，到底咋回事啊？你咋没抢他们呢？不用抢，他们给水还给吃的，快吃。杜森，这都什么人啊？那个女孩叫小艾，那个老头跟他们一起的，这是他们雇的驼队要去采购，现在要回家。啊，嗯，图门镇。嗯，都行了。哎，我们还给你们准备了几件衣服，吃饱了你们就可以上路了。这儿哪儿啊？干粮道。古商道到这儿就到头了，前面的路都让沙子给堵了。哎，你们可以往北走到边境，就可以朝近道到西域了。哎，往南新的商路边上就是图门镇。咋了你把他们引到图门镇去？哎，你个老爷，图门镇咋成你一个人图门镇了？还拦得了人家了？我要知道这，我就不该带你来。哼，切！弟兄们准备上路了，到了图门镇小上海，把剩下的钱都发给你们啊！走走走走，上路了。到了黑石崖，他们往南走了，很近的。向南追，顶多两天脚程就赶上了。到时候我一拳一个打死罢了。我劝你们几个千万不要轻敌啊。
少对我们指手画脚的。我知道你自称关西第一快将，但你这点小伎俩在我上峰面前就是三岁的娃娃过家家。有的时候人呢要摆清自己的位置。前朝嘉庆皇帝料到这同门镇其实就是一座监狱，专门关押西北一带犯案的盗匪，还有被流放到边疆的重犯和触犯了皇上的王公贵族，后来犯了暴动，牢头狱霸被活活烧死，牢狱垮了，这些个十恶不赦的杀人犯和盗匪却不敢再回到牢里，就在咱这鸟不拉屎鸡不生蛋的地方扎下了根。无法无天呐，天堂地狱谁不喜欢呢？啊，这白眼风又在这儿卖酒了。啥？这就是同门镇啊。嗯，好热闹啊。哎，你也来了。袁冷华，别再祸乱我徒弟，再这样小心我锤你。哎，咋还想打架？哎呦，金哥，有拉面馆的叶群回来了。哎，都给蔡老板采购啥好东西了？哎，女人用品、香料和酒，一会儿我给警署送几瓶。头队进镇子，别忘了打拳啊！是。哎，谁是头队头子？我是。卸货就走啊！要在商会交易，得单给商会缴金啊！规矩我懂。走吧，走走走。哎，进镇了，进镇了，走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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了。哎，我说白小凤，你整天除了胡吹冒料还能做啥？你咋不把你妈吹成王母娘娘呢？嗯，又来图门镇做买卖了？咋的？咋地？哼，我就是图门商会警察署巡官季彤。哎，你干嘛？别脏了我的货。冰水染色的丝绸，老兄，你这是江苏的产检吧？用最烂的茶沫掩盖上好的丝绸，你这是要逃丝绸税啊？季彤，按规矩办。丝绸我们扣下，有商会代卖给西边来的买办，换算成银元，抽你五成本，五成利。茶沫子自己消，都拿走。去商会。五天后到商会找镇长的会计万不可分账。走。这伙子警察真凶啊。凶啥？别惹咱兄弟。惹了咱兄弟照样灭了他。弄死这也还不容易。哎，这地方乱好藏身。对呀、啊。咱们抓紧时间找个地方藏身。这死老汉一趟五味多跑的半个月爬回来的。六姐，
老爷一路上最担心就是你了，心敢慢点。就是就是，哎，一点都没敢耽误。我跟你说啊，行了你，死了啊，赶紧去把面店开开。你面店再不开的话，我这大海也要关门了。哎，我这就去，这就去。快去。啊，不用找了，叫骆驼也歇歇。哎，走。这俩是两口子，真是老夫少妻。这老头是卖拉面的，这婆娘开的小上海，是做啥生意的？小爱，你回来了。小爱回来了。小爱回来了。皮肉生意。什么是皮肉生意？就是不要脸的生意。你还懂得挺多，你十岁才被上峰带进来，不像我们从小就在沾杆处。你一定见过很多世面，还见过自己的父母。哎，行了行了行了，你们俩是我最好的兄弟，最亲的人。桃子多少钱呀？哎，我这桃便宜着呢。对啊，这桃都新鲜。你干嘛？柯老板，佛堆的钱收了吗？这不刚给了他，还得给你呀、啊。这是规矩。给。好了、哦。哎呀！同志，别有事儿，没事吧？我就走。干啥？干啥？老板，你能收留我一下好吗？动！动！不动！不动啊！都别动！都别动！快点出去！快点！哎，老板，警察已经出来了，一会儿街面平静了，赶紧滚！哎，老板，你看你这儿没伙计，给条生路好不好？我不要钱，给口饭吃就行。不知根不知底，我说不能留就是不能留。闹事是吧？啊，注意点啊！闹事！我得跟你说，多少年了，才发生这种事情。哟，这不胡镇长吗？哎呀，我们这个图门镇呢，也多亏了您才能威震四方。不过都是过往的汉子，您打两下得了。蔡老板，你也是商会的股东，规矩不能破，破了就不叫规矩了。哎，哈哈哈哈，哎，听说你老汉从武威采购回来了？是，这镇长您是想吃拉面？我马上让那死老汉给您做去。行啊，让你老汉把拉面送到小上海。我一边看楚生跳舞，一边吃拉面。我说你这娃怎么一脸色的？赶紧走！哎，老板，我求，老板，我求求你了，好吗？让我待在这儿行吗？赶紧滚！你走走走走走，待在这儿哈！不，少跟我啰嗦！赶紧走！收留我吧，好不好？走啊！你们谁？你小子长眼了吗？哎，干什么呢？这儿没见过你啊！这老头，把枪放下。哎，老爷，凶巴巴的干啥呢？
没事没事，这小娃想在我这讨个营生，面生我不敢收。你是谁呀？到图门镇干啥呀？这谁呀？在沙漠里救的，就一直跟着我们驼队，就到图门镇来了。还有俩呢，就不知跑到哪儿去了。以后不准往咱们图门镇带人，听见没有？哎，好好好。你到底从哪儿来呀？喂，镇长问你话呢。哟，这哪儿来的乡巴佬？辫子咋还没剪？哎呀，咋没剪辫子呀？你从哪儿来？是逃难还是逃官司？这问你话呢？说话！你有种再打我一下试试啊！胡镇长，这娃是我问老爷在沙漠里救出来的乞丐，一路跟着来到图门镇，刚才就是管老爷有个饭吃。哎呀，您跟小乞丐置什么气啊？一会儿老爷还给您做拉面呢。妈呀，这是图门镇，容得下买卖人，也容得下逃犯，就是容不下乞丐。咱们这儿没有要饭吃的规矩。明天这个时候你要是还找不到营生，就给我滚出图门镇。好，你慢走你慢走。老爷等着吃你面啊。慢走。回去了还看什么呀，走了。娃娃，赶紧把辫子剪了，太招眼。还愣着干啥？还不帮忙？哎，还愣着干嘛？去啊，走啊。哦。去给我倒杯酒来。行。行，这个跳完舞，你还没剪，秦哥，您的半天，哟，秦爷，这半年没见，您这是去哪儿了？蔡老板，我的蚕丝和糖在西域做顺了，我还从阿拉伯带了珍珠和玛瑙，特意要送给小贵。小贵人呢？小贵，小贵在半年前早被人给赎走了。啊！我一看这东西，还愁找不到好姑娘吗？来来来，千雪，快来！秦爷见心情不好，你好好伺候秦爷。好，走吧，秦爷，慢点啊！哎呀，您怎么这么长时间都没过来啊？我都想您了。嗯。慢点。哎。我这确实少个伙计，我也不问你从哪来的，但是要守规矩。啥规矩？嗯，先把辫子给剪了。我真不知道为什么现在的人都要把辫子给剪了呀？是不是那袁世凯把皇上给废了？是孙中山的革命党把皇上给废了。嗨，跟你说这些你也不懂。好吧。也许我在秦岭待时间太长了。秦岭？啊，我家以前是秦岭的猎户。
哦，来了来了，师弟。哎呀，蔡老板，吃什么面吗？煮上。来，哈哈哈！还给个口部羊腿。来了来了。哎，来了来了，舅爷，小店今天刚生好没羊肉，明天就有了。去去去，随便炒几个小菜。爷爷，我们这有规定，不许出现官府的通缉令。哪儿都可以有通缉令，就是这图门镇不能。图门镇啊，来来往往都是客，没有了逃犯了，这图门镇就没有了根基。你小子找死！不是，这通缉令是我从张掖接下来的，想着兴许能抓一两个逃犯，找新军换些赏银。走，去！不准再踏入图门镇半步！听到没有？快滚！好了好了，回来看节目。啊！走，干啥呀？赶紧滚！干嘛不让我进屋啊？我真不敢留你。为啥呀？哎呀，不敢就是不敢。不是，哎，吓死我！老黑不杀你，你救过我，我向你借。借啥？你把匕首，还有你的马。啊！我把马借你了，我咋办？我要是不借，你是不是打算抢了？上到北洋军的关卡，没有马了，这沙漠走不出去。你为啥会怕北洋军啊？你借不借啊？转过去，转过去！你干什么呀你？自己看。你笑什么笑？你借刀是不是为了割辫子？啊。你叫啥？郭离。听着。我把你后面头发剪短了，其余的我就帮不了你了。拿着，举着呀。这把刀是老爷送给我割肉用的，不能给你。哎呀，你轻点儿。转过去。还挺俊。哎！哎！站住！想干嘛去？我站住！你王府爷盗马贼，我是来听老爷的，不来救你，让你死在沙漠里！嗯，下，下，去，去哪儿啊？送你一程。
驾。他是谁？鬼六，你拿枪干啥？咋紧张兮兮的？直接调养走人。这次啊，我不留你吃饭过夜了。鬼六，救我！你这俩大马贼，你是不是找死啊你？你敢？何林，何林，五次，南石，你们去哪儿了？你们俩？我们还找你呢，你去哪儿了？我就在拉美国，你们死哪儿去了？打完仗你去哪儿了？啊，不是，这谁呀？啊？你怎么跟小爱在一块儿？谁？小爱。来，吃肉，吃吃吃。听说昨天图门镇上闹事儿的人，都按商会的规定挨了三十鞭子。这俩娃稀里糊涂就跑到我这儿来了。你们到底啥来路啊？这俩娃跟我说，有人追杀他们，所以你们来的时候，我才有所提防。把实话跟你说。你瞪我干啥？咱们毒牙部落的人都不怕，害怕说实话？反正我不想再躲，等上方要来，我杀了他。听这意思，来路不简单啊。小艾，以后同门镇谁敢欺负你，我就杀了谁。哇，太好吃了。咱们张根柱啊，饭菜太难吃了。张根柱是啥？是家酒楼，我们哥几个以前在那要饭。酒楼，这娃咋把酒当水喝了呀？我以为有多大能耐呢。哎，把他扶起来。这小兄弟啊，喝得太猛了，马上松。我操你死了活该。是谁说一拳一个来着？给相爷开开眼。
格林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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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你没事吧，格林？怎么样，我的拳头？上爷，开眼了吗？还可以啊。搞偷袭啊！也怪我心狠，你们的命是朕甘处的。而且有机关，他们自己引爆了机关封了洞口。那些人到底是谁？战干处到底是什么东西啊？先把我救救我兄弟，不然他会死。你们三个已经把本人害死了。帮我扶着他。帮我扶着他。挺住啊，格林，我儿子死了，我的手也没了，我的手也没了。老天为什么对咱们这么狠？从小没有父母，在战干处受尽折磨，伤风又杀死我们。大理死了，文氏也死了，我的手也没了。为什么？老天为什么对咱们这么狠？为什么？为什么对咱们这么狠？你给胡队长放马呀，放钱。等我兄弟伤口好一些，我们就离开。不管怎么样，得先把伤治好。
坐。镇长，你要干嘛？你出去。楚生，我知道你卖艺不卖身。我今天来啊，就是想让你在这儿单独给我跳支舞。镇长，我们小上海没有这个规矩，请你出去。我这辈子最大的遗憾，就是没能像你一样成为一名舞者。你根本不知道我对舞蹈近乎疯狂的热爱。我今天就是想一对一的跟你讨教舞蹈。哈嗯，这是今晚的学费。来吧、啊！救命啊！干嘛？放开我！放开我！反了你啊！镇长，镇长，你先跟我兄弟聊声，我出去看看。他还是个孩子，您就饶了他吧。老爷，你是不是吃了雄心豹子胆了？老爷，老子今天非把他办了不可。把门关上，从里边关上，快，要不然打死你。我关，我关。给我蹲下啊！哦，我蹲下。啊！来吧，救命啊！放开我！嗯，啊！父王，快把拳给我放下！来，看谁能。楚书记，醒来！你小子，歇了，胆子壮。我说过，图门镇不容要饭的，按规矩我可以打你40鞭子。镇长，镇长，这是我的伙计，刚收的小伙计。你说啥？你玩我？玩不起，玩不起。叶群，哎哎，你这个愣娃，拿枪指着人镇长干啥？我叫你来看看楚生为啥喊救命，你赶紧把钱还给镇长。我现在就崩了你。哎，胡镇长，胡镇长，哎呦，您再举枪对着这娃，那可就是您的不对了，这是您破坏规矩在先呢。我们小上海从来不逼良为娼，您也知道楚生是卖艺不卖身，这大半夜的，您说您一身酒气了闯到人姑娘房间，这可不是长者之为呀。哎，这事儿不怪镇长，不怪镇长，都是楚生不识抬举。叶群，你不是男人。楚生，我们走。既然刚才都是误会，今天的事儿以后咱就都别追究了。嗯，愣娃，赶紧给镇长道个歉。小辈冒犯了。哎，冒犯了。没事了，没事了，误会，误会。没事。喝酒。没事，没事了。误会。小心点。慢走。你叫啥？何林。兄弟犯了哪儿的事儿？被仇人追杀，谁追杀你？你不是不想知道吗？你兄弟的伤这两天还要勤料理，现在我小上海养好了伤，再做打算。去看看他吧。啊。这个愣娃连句谢都不会说。嗯，呵，啥味道？你俩猪圈长大的。去去去，后院洗澡去。快点。葛林，啊，我废了。你没废？这还没废。不是，我记得你问过我一个问题，你说老天为什么这么惩罚我们，是不是咱俩命中注定？没错，这就是咱俩的命。没手怎么了？不活了吗？杜森，咱俩现在有两个选择。哪两个选择？一，不要这个命了。
直接死。另一个选择呢？另一个选择，那就是咱俩好好的活下去，放开胆子认命。天命咱俩改不了，咱们可以改变自己。既然老天让咱俩去了张干处，又让上峰把咱俩追杀到这个地方，哼，好，咱俩就在这里好好的养伤，把伤给养好了，咱们根本不等他过来，咱俩直接去找他，去宰了那个老东西。上峰，谁呀？你看看你哟，你呢？你要不要脸呀、啊？行了行了行了，别闹，走走走走走。来来来，姐妹们，加油！干嘛？你要干嘛？叶师傅，无门镇是个无法无天的地方，但是它有规矩，没事别惹事儿，特别不能招惹商会和胡迪。哦，商会，哎，是什么意思啊？无门镇的规矩都是商会定的，过往客商按时按量交纳税金，不出老千做啥生意都可以啊。还有，不能贴通缉令抓逃犯，要不咋兴旺呢？商会最讨厌的就是赏金猎人。可丽，嗯，你是孤儿吧？啊，啊，干活就有工钱，去买件合身的衣服，经常洗洗澡，臭了吧唧的，客人不都讨厌？哦，得了别人的好处得说谢。谢谢。嗯，哎，您的面，面。妈，结账。格里啊，啊，格里、啊，谢谢。吃，好吃吗？嗯。各位兄弟姐妹，今天是小上海开张的第三千天，也是我们相识的第三千天。我们来自东西南北，我们因为苦难相聚于此，我们相互扶持，相互关爱，我们风雨同舟，我们同仇敌忾，我们就算吵架也会当天和好，我们即便分离也会心系彼此。图门镇充满了罪恶，图门镇也是我们重生的起点。图门镇，小上海，是我们的家，我们是一家人。我们还没记住呢，但是再多听两遍我们应该就记住。对对对，我们明天就能记住，到时候跟大家一起说。到时候我们也飞一下，你说哪一句我说哪一句。啊，对对对。我们会把你们当成家人，你们也会把我们当成家人吗？小艾救过我的命，六姐你又收留了我们，我们肯定会把你们当家人的。我从来没有过家人。如果有一天我们兄弟俩会连累小上海，我们一定会提前离开。老叶，小艾，你们两个三番四次的救我们兄弟俩，我敬你们。大力、鬼六、万石，我敬你们。大家吃吃吧，吃吧，吃吧，来吃吧，吃吧，快吃吧。好了好了，来吃菜。
在楚生的房间，我见过你的身手，那是枪斗术。其实我心里早就确定了，你是张干处的杀手。凭着那把枪，其实可以瞬间干掉胡迪和他的狗腿。你咋会知道枪斗术？你知道张干处？大清朝的特务机关专门培养间谍杀手。我也只是在图门镇听过往逃难的大内高手告诉我的。我救了他一命，他跟我说了很多关于张干处的故事，包括枪斗术。那后来呢？后来那个大内高手出了关往西域去了，那个年轻人潜心研究枪斗术，自称是张干处第一高手。你们既然是张干处的人，应该知道他，他叫伤风。他是我们的师父，我们都叫他父亲。是他在追杀你们吗？是。你们背叛了张干处？我们没有背叛张干处，我也不知道为什么。叶师傅，那个道内高手叫什么呀？你干什么呀？啊！不是，你这上茅房还要我跟着吗？来来，给。11:04后装饰弹洞左轮手枪，你哪来的枪啊？哎。这是当年跑江湖的时候在一个洋人手里买的，送给你了。啊，哎，听着，上峰迟早会找到图门镇，你俩跑了也没用，你现在的枪斗术已经到了这个地步，完全可以和他拼一拼，我们这些人还指望你保护呢。哎，我特别好奇一个问题啊，你为什么会说我们跑了也没用呢？你说上峰来到这儿，他找不到我们，他完全可以走啊。除非还有什么人认识他，而这个人才是会真正连累到小上海的人。别耍小聪明，你是不是就是那大内高手？也就是你的化名，你的真实姓名叫什么？别胡说八道！慢慢慢慢慢慢慢。你是想让我去帮你打上风，保护小上海，这样你就可以不用出手了，不暴露你在土门镇的身份。我说的对吗？胡说！滚！叶师傅，我发现了一个小小的问题啊，就是每个厨师把菜刀插在菜墩子上，这不奇怪。奇怪的是这个菜墩子上只有一条裂痕，就说明这个厨师随便把刀一扔，就能扔到同一个位置上。而且这个木墩子上切菜的纹路如此的平均，就说明这个厨师切菜的刀工已经成为习惯，所以我叫你一声沾干处的前辈不为过吧。小子，你来的时候我已经给你说了规矩了，如果你敢坏规矩，不是撵你走，
就是灭了你。我在这儿已经生活十一年了，如果有谁能破坏我和六金的好日子，绝没有好下场。记住，不管是谁。喂，谢谢你的枪。哎，道光十五年，美国军人科尔特发明装有敌火撞击有线膛枪管的左轮手枪，就是老了点儿，得改装一下，尤其是弹夹。上峰不会交给你这些吧？我父亲是前清李鸿章派去德意志的留洋枪械师。你不是孤儿啊？我父亲孟秀堂是朝廷派至外洋的枪械师，归朝后与江南的制造局的兵工厂设计制造新式洋枪。那时我叫孟孝坤，从小耳闻目染，自己也做些玩具。后来母亲和一个洋务大臣偷情，父亲气急败坏，大打出手，伤了狗。不出三日，狗官案同贼人烧死了我父亲，母亲随狗官而去。我找到了父亲的笔记，看到了父亲一直在设计一个新式，他的梦想就是对朝廷训练大清军队有所贡献。那你父亲的笔记本呢？我烧了，数据都在我心里面。我从小就跟父亲练枪，所以枪斗术是最适合我的。你没去报仇？当然有。当年我苦寻奸夫淫妇，后来毫无结果，四处流浪。再后来我被人贩子给抓了，是上峰把我救出来。你觉得张干处好吗？我把那个地方当成我的家，师父像我的父亲一样。我苦练枪斗术，因为我恨这个世界。你所谓的家，还有你师父，如果让你去执行任务，去杀人，甚至于让你自裁，你咋想？分不清那么多是非黑白，我当时只有一个信念：生是张干初一子，死是张干初一魂。干嘛？跳了，而且跳得很乱。心乱就对了，说明现在动，如果不动就会变成铁石心肠。你还年轻，以后不管做什么事都要随心而动，如果为心而动会万劫不复。那你呢？在门口里这么多年唯唯诺诺苟活一世，是随心还是违心？好的，赏金猎人，你就是京佐啊？哎，是我问你还是你问我？在下是图门镇商会下属的警察署的警佐欧阳佩。图门镇有规矩，
赏金猎人不得踏入独门镇半步。独子，快走！怎么了？怎么了？说！外面出人命来了！少爷，格林，爷爷我麻烦你照看独子。哎，格林，是他的对手，跟我们一块跑吧。爷爷我说过，小少爷和你们都是我的家人。我取下来。上。站住！别动！格林，刺儿，别再躲躲闪闪的了。老夫知道，你们就在附近。再不出来，又要为你们搭上一条人命喽。来了，这个老头跑不对了。大虎，钻，带人下去帮忙。是。格林，黄土儿，就剩你一个了，接他。格林，喂。让大伙躲起来！快躲起来！快躲起来！别怕，躲起来！楚文姐，蹲下！
倒霉了，我人老了。隔离能来图门镇，是老天对我的启示。我再不出手，他日我血不压，如何面对咱们的孩子？向老板，我给你抓住了！干得漂亮！谢无恙。老爷！老爷！老爷，你没事吧？嗯。雪无恙，二十年了，没想到你居然会躲在这里。当年你就是为了这个女人背叛了张干处，今天我终于可以清扫门户了。你叫雪无恙，我叫叶群。盛风，你现在就是把我杀了，又咋？你看，我有媳妇，有徒弟，我的家人不会因为我中枪而抛弃你。你呢？你的站干处咋样？你的徒弟又咋样？何离、独慈、顽石，谁跟你是一条心？还有。我刚才打死的那三个混蛋，他们跟你一条心吗？盛风，你死了，有谁会为你掉眼泪？你给我住嘴！站干处的人需要眼泪吗？盛风，你就是心有恨，铁石心肠。到最后还是输家，大输家。说完了，那你可以去死了。
四，是我，我是小爱，疼不疼？小爱，你到底是怎么招呼乌鸦的？用哨子吹，我爷爷当年在武当山做个引鸭人。原来是这样。疼不疼？小爱，如果这次没死，愿不愿意做我媳妇？说什么呢，独子，你不能死。但是我也不能嫁给你，因为我已经有意中人了。独子，说时迟，那时快，见血乌鸦飞身而出，刀光一闪，又听咔嚓一声，一刀要了赏金猎人的命。小爱，你们回来了。哎，楚生姐，六姐。哎，格林，找着毒刺了没有？他从武威医馆走了以后，再也没他的踪影了。我倒打听到一个人的踪迹。当年我跟你一样，十岁进了张干处。在我们那波孩子里，有两个最优秀的，一个是我，一个是尚峰。后来我去执行任务，也是最后一次执行任务，目标是广州兴中会潜伏在京城的杀手蔡志梅，就是你六姐。哼，不知道咋的，我就爱上他了。他也愿意跟我浪迹天涯，所以我们俩就隐姓埋名，躲避张干处的追杀。后来她怀孕了，在一次逃跑的过程中，不小心掉到河里，孩子没了，从那儿就落下病根儿。怀不上了，那娃要活着，现在应该11岁了。后悔吗？
斩干处的训练就是要磨灭情感，强调仇恨的力量。其实当时我知道背叛的严重性，可是我还那么做了，你说这是为啥呀？是啊，这是一股什么样的力量？Thank you.